我们都是为了你好，花花可知，你昏睡这些时日，桃花开了，院子里的石榴树也长了新芽，我多想带你去看看大好春光。 你到底何时会醒过来啊？美景良辰共作伴，柳梢月明，又何如？无论花花能否醒过来，若母此生相伴，白首不离。 怎么不说了？我正要说。花花，你醒了？快说，我还没听够呢。可感觉哪里有不适？先别着急起身，慢慢来。其实我早就醒了，难得听到伯爷说这些肉麻兮兮的话。 就来这多听了几句。花花是从何时开始听到的？伯爷是愿我多听些呢，还是少听些呢？若花花愿意听，我便每日每夜讲给你听；若是听不够，我便讲一辈子。就会说这般情话，伯爷。 可是那日遇刺的时候，误伤了脑子。花花，答应我，永远不要离开我，好吗？你放心吧，我半花呀，这辈子缠定你了，你跑也跑不了。